用爱传送分享留言列印 AA 2019年5月7日13点58分，联合报记者江佩君及时报道，新店人假日终于有新地方去了，喊了超久的小碧潭美和市终于启用了。除了由爱皮雅进驻，预计于5月16日开幕外，新站小碧潭店也即将在今年第4季建客，将以精湛森林时光为概念，面对着河岸打造疗愈的用餐环境，用吃抢登成为新店最强的美食商场。新站小碧潭店预计于2019年第4季开幕。图读者提供分享 Facebook 小碧潭美和市共购商场，除了有运动量饭店迪卡侬，还包括爱皮雅进驻3、4楼，金站则将进驻5楼，占地约4500平的空间，以吃为最主要亮点，包括引进台湾首家茶餐厅维记茶餐厅，还有位于捷运信义安和站附近，以道地泰北料理闻名的新泰原创泰国料理，这间获许多用餐者好评推荐，评为餐点美味，价格实惠。点 WOO 萨潘克基乌沙松饼屋。图摘自五萨潘克基乌沙松饼屋脸书分享 Facebook 维记茶餐厅。图摘自维记茶餐厅脸书分享 Facebook 喜爱日系美食的人，则有人气评价寿喜烧吃到饱默默帕拉戴斯，还有让日系杂货控、咖啡迷逛好逛满的卡乐迪咖啡农场 KALDICOFFEEFARM， 以及以入口即化的云诺松饼为主打的五萨潘克基乌沙松饼屋，都是首次来到新店。另有提供新鲜有机安心食品的新蒲市集，日系快速配眼镜 OWNDAYS， 新站自营品牌好感生活选物店，以及自助式烘焙体验店自己做烘焙俱乐部，都将进驻在新店小碧潭金站店。新泰原创泰国料理。图摘自新泰原创泰国料理脸书分享 Facebook 爱皮雅新店店将于5月16日正式开幕。图摘自爱皮雅新店店脸书分享 Facebook 卡乐迪咖啡农场 KALDICOFFEEFARM。 图摘自卡乐迪咖啡农场脸书分享 Facebook 爱皮雅新店店是唯一拥有河滨公园景观的爱皮雅瑞典餐厅。图摘自爱皮雅新店店脸书分享 Facebook 默默帕拉戴斯。图摘自默默帕拉戴斯脸书。